面对现实吧，就算喊得再大声，政府还是不会听见，因为他们都是一群坏掉的大人。凶凶 ！Hello guys， 欢迎来到今天的美食 vlog。vlog。对，今天总算要出去吃饭了。总算有人要出门了。讲这样，揪了黑熊去吃一间听说很厉害的寿司，是看时尚玩家的，所以如果不好吃的话，这个节目啊。可信度啊！听说他是要稍稍排队，是只有日本有河掌村，台湾也有，好像在善岛寺附近。哦，他是隐藏在菜奇亚里面，所以我觉得很厉害。居然有春风号，我知道我等一下吃完要喝什么了。那个寿司哦，好，谢谢。是不是跟你说要早点出来？我常常跟 Ken 常去排那个叫什么排队，真的值得吗？哦，这个阵容小意思。真的吗？我觉得很多人了哎。还好还好。待时间是5:05，所以我们来看看排完之后会到底多久才能吃到吧。我印象中它那个里面没有太多的座位，座位很少。所以可能要排一下子，进去之后就尽量不做最后加点喽。好，可以好好。12块，然后你可以看你要吃什么。那我吃这个好了，你看它旁边还有一个 good 的符号。哦，好啊。我要吃这个。各位讲一下啊，它这个味噌汤呢，这是不用点，他说内用进去免费，他免费就给你一碗。超级少，主要我要吃这个。哈哈哈。对。好，那我们啦，现在时间是6:05。哦，两位这边请。你好。你好。那我来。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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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味噌汤的味道超级浓郁，虽然是免费的，可是不随便，很棒。哦，这个太可以了。嗯，因为鱼肉超大块，一口没办法吃。可是听说你超不爱。对，我超不爱，我很怕那个东西。好，你请哦。都打到我这边了。好爽哦！那口最不喜欢那个腥味，可是那个好爽。看这个，好大只哦！大只哦！超大的，你看不啾不啾的。好过分哦！这样一口吞了。再来哦。拿诱惑过来吧。哇，要从最大块的。对对对。对，制的那个干贝，制干贝。你看，我觉得你这一盘很 OK 哎，这样子。请教一下店员怎么吃，然后他们是说从左到右，然后依序吃过来，最后才吃高脚杯。这东西太浮夸了。好了，那总之我们就先吃第一个。叶子应该是可以吃的吧？没有，我的吗？哎，我根本看不到哦。对，它有一个很神秘的草的味道。你不是说刚刚里面有叶子吗？嗯，我觉得是酱哎、欸。啊，它的酱好像说也是特别的。嗯，酱也是特别的味道，也不是一般的酱油。然后这个，
上面还有花瓣。味道好清爽，我很喜欢。借我沾一点。对啊，就是那个白。哇、哦，它里面还有自己的，我觉得它的瓦萨比也是自己调的，味道不太一样哎。还是那不是瓦萨比，那应该不是瓦萨比。哈比在这里，那不是瓦萨比。这边画面这里现在还有一大坨，大概这么大坨吧，厚度这样，高度这样，这样子转，对，瓦萨比放在这里，它一滴都没有动。可是，但是我跟你讲，我刚刚说那口这样，其实我这边的是这样，更大坨，完全没有动。不需要啊，因为很好吃，超鲜甜的。我跟你们讲一件事情，酱到底是什么？有点草的味道。其实我，哎呀。不小心掉下去了，不好意思，这是我的饭，不好意思，破坏了。没有差，没有差。我非常非常的喜欢吃醋饭，嗯，超爱，甚至只要给我一碗醋饭跟酱油，我就可以吃一天。嗯，那可以过。我刚吃了这颗，有黑熊最讨厌的蒜末，嗯，还是那种都是一点点，然后就可以把鱼的味道带出来，好棒哦。刚刚人家讲说他这个，好吃哦。他这个做起来你要慢慢吃，但是他说味道是会渐渐是有层次，会慢慢上去。有啊，我有感觉到是慢慢上去。所以你现在正在前往天堂的楼梯吗？对，我已经在一半的路上。已经进入炙烧区了，生的已经吃完了。鲑鱼是用炙烧的方式、哦。你要说他们一家团圆好不好？嗯，哎，炙烧鲑鱼好好吃哦。真的、哦？嗯。然后那个炙烧鲑鱼，那个鲑鱼的油分很棒。它是那种充斥在嘴巴里面，很油，然后很润，而且那个鱼的香味，哇，到喉咙了，然后有点辣。什么神秘的味道？我突然来到炭烤店了。它还因为有炙烧过，所以有那个炭烧的感觉。可是因为它的油腻感，鲑鱼的油脂融化在嘴里面，那是可以融化的鱼肉。对。它皮是硬的，然后那个硬的会让你有炭烤的感觉，然后里面就融了，好猛哦、喔！巧克力有没有吃过？外壳是硬的，然后内壳是软屑的那种巧克力，咬下去之后，里面的那个液体喷发出来的感觉，就是刚刚那个鲑鱼的感觉，给我的感觉。最高的，我还有一颗，いただきます。黑熊的里面有一个炙烧的干贝，然后他刚好分我吃，我觉得炙烧过比较好吃。不一定，我觉得这个口感完全不一样，应该因人而异。嗯，可能我比较喜欢炙烧过的干贝。干贝我喜欢原生的，你说整颗光溜溜的那种感觉。因为炙过的干贝会吃得到干贝一丝一丝的感觉。然后刚刚那个干贝是入口之后马上就化开，然后冰块一样，啪！黑熊打汁的虾虾，我也有打汁。我看这真的，我跟你们讲，这虾子啊，很肥，真的很肥。你看我手指在这里，它比我手指还粗。真的很浮夸。它要怎么可以做的就是咕溜咕溜、肥肥胖胖的感觉？如果你有朋友不敢吃生鱼片，就不要带他来这间了，因为我觉得来这间没有吃生鱼片啊，没有吃这种生的生食类的，有点浪费。每一样都好好吃哦。他小杯里面放的是生蚝还有饭，但其实我没有那么喜欢吃生蚝啊，其实。来吧来。才6:30卖完了，现在6:30了。
六点半，对。对，六点半卖完了，我们五点来排队，一个半小时休息了。好快啊！哎呀，要吃要早点来啊。四点半就来，啊，太早了。我觉得四点四十几分来排队差不多，排第一个就不用等那么久。嗯，哎呀，你这样子真是浪费，不如给我要吃啊！早知道我就给你吃了，我的天哪！这个生蚝就是那个这个腥味，鲜啊，棒 ，beautiful。这个生蚝。很可以，你看从你嘴巴散发出来生蚝的味道，太很深，很好，太新鲜了，很棒，好新鲜，太生蚝了，就是生蚝最完整的样子。其实十二罐说多不多，说少不少哎、欸，我已经吃饱了，很饱哎、欸，我的饭吃不完，我醋饭吃不完，我这么爱吃醋饭没吃完是很难得的事情，真的哎、欸。超贼啊！料超多。这十二罐里面吃完的，最让我惊艳的是炙烧鲑鱼。但是，我本来就很喜欢吃鲑鱼，所以好像不太公平。但炙烧鲑鱼真的很棒，让我分一小口肉给黑熊。炙烧鲑鱼真的很厉害。很厉害，完全就是不一样的味道。嗯、所以，如果你吃不起十二罐的话，至少要吃吃看炙烧鲑鱼，但应该可以单点。来，我觉得吃过这十二罐之后，这生鱼片很普通。你不要这样，你不要这样，这个生鱼片价格只有他们的一半不到，当然普通。你不能这样，点这个就好了，不然就点黑熊那个。哦，这个也行，真的也行，吃重点是很饱。如果你很饿很饿，你可以点黑熊那个。如果想吃巧的话，十二罐比较凑合。吃饱了，所以有没有很开心？我找你来的一间，很开心呐、啊。虽然严格说起来，还是严格说起来，我们现在不能吃那么贵的东西。你们都不晓，你们老是觉得我们哈、哦、YouTuber 一直在吃大餐，很有钱。错，我们吃完这餐之后，你知道我们泡面要吃几天吗？可是严格说起来，它的 CP 值超级高，又有天使虾，然后又有干贝，然后生蚝，然后一堆来一不杂的生鱼片，而且它的食材都是新鲜的。哦，真的哦，那个生蚝哦，那口气的不要不要，但是我觉得我没有气的不要不要，因为我吃得出来那是好的生蚝，好的生蚝才有办法那么新，就是那个味道。可是我真的很怕那个味道。那个生蚝真的很棒啊。哦，好啦，可能有人喜欢吃生蚝的，就是我不行，我不行。就像有人喜欢，我喜欢吃海胆，可是鱼羹就不行，一样意思吧。总结一下这间店，我觉得从服务态度超级好，服务生超级好，亲切，对，亲切。然后，老板也很亲切，他会跟客人打招呼。你有看过师傅跟客人打招呼的吗？他坐到一半就会抬头跟你打招呼。对，打招呼很棒。然后东西好吃 ，CP 值高。如果你稍微想要吃好一点的餐厅，然后又没有办法负担太贵的，我觉得在台北可能吃这样子可能就要一两千块吧。可能他那个摆盘应该就有七八百块的价值，差不多。那整整砍了大概八折、七折的感觉。我们这样一个人吃下来，一个人差不多500-500块。嗯，500-500块，所以我觉得还 OK。就是你偶尔想要吃一点好的，可是你又没有办法负担太多的话，就来这边吃。一个干虾的味道。好，那说缺点。哦，有缺点哦。有缺点。好，生蚝太腥了吗？这不算缺点哦。No， 这不算缺点。位置很少。这没办法，这是物理因素。对，物理因素。然后店很早关，这也是地理因素。刚刚他有跟你刚对，我刚刚问他，因为这个市场7点就熄灯了，所以他是被强制关门。那晚上会比较好排，我有问他，排队人蛮多的。然后东西呢也很快就卖完，因为很新鲜，大家都来吃，所以很早就卖完。那所以如果你要来这边吃这个东西的话，你要吃河掌村，你就要早一点来排队，这是唯一的缺点。其他店里面的东西。会再来，对吧？希望他刚刚讲说，开店面老板有老板的难处，对啊，希望他能够，希望老板加油，老板加油，有店面就更厉害了。对，如果你能有店面的话，就无敌了，就无敌了。好啦。
这个。好啦，今天的美食 vlog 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啦，希望你喜欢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用订阅代替掌声，然后要记得去看黑熊的 vlog 哦。我也有出 vlog 哦。我们就下一支美食 vlog 再见，大家拜拜。黑带熊大大，拜拜。